来看台湾虎航今仔日早起为桃园要飞去日本的飞行机，不到半路所发现有故障，是又搁飞转去桃园机场来修理。另外，伫中岛有一只为澳门飞去高雄的飞行机，降落了后，因为头前链故障，卡伫跑道，地势跑道封起来点半钟，拢总有2300外的旅客受到影响。 飞行机搁飞转来桃园机场等待修理。到早起7点，台湾虎航对桃机飞往日本函馆 IT-236航班飞到一半，电子信号无正常，赶紧飞转来桃园机场来检修。航班一直到中岛才复飞。机器有一点故障，说有一点故障是不是？对。 另外，真拄好，这只徛伫小港机场跑道的虎航 IT-322，中昼12点对澳门飞转来高雄，却是伫落地了后，因为皮链故障，离袂顶袂动，造成跑道关起来大约7点半钟。4只到场的航机只好临时转降到其他的机场，其他航班也得咧延误。因为我过来已经等快1个半小时，一直等。虎航322班次因为鼻轮故障无法转向，跑道暂停起降。 总计影响国际线到离站航班13班，旅客2315人。旅客赶紧起来提行李，有人伫机顶听到敢若爆炸声音，因为当时飞行机已经落地啊，旅客并未感觉惊吓，不过也不般虎航互旅客伫机顶等2点钟，也无任何应变的做法。本来说要叫人来拉，然后又说要原地下车，然后又过半小时又改说要叫人来拉，2个多小时才出来，而且他。 水也没有安排，什么都没有安排，飞机上也很冷，很冷的，其实挺难受的。旅客延误至少2点半钟才顺利出关，有人一出关就紧急动甲出来的人抹掉咧。高种飞行机互拖车拖离开了后，跑道也伫下晡将近2点重新来开放。对飞行机故障造成旅客甲高雄机场营运无方便，台湾虎航下晡也系实地讲会来检讨。记者宋海报道。